大家好，这里是菲儿食堂。自从来到海边以后才知道，原来渔民都是这样炒花甲的，怪不得那么鲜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学一下吧。这是我花8块钱买的2斤花甲。住在海边的好处就是吃海鲜真的很便宜。首先呢，我们把买回来的螺挑一挑，把里边坏掉的螺扔掉，因为坏掉的螺就会散发一种臭味儿，从而在后边烹饪的过程中影响整道菜的口感。接下来我们在花甲螺里加入适量的食盐，用手给它先抓拌一下。很多朋友在做这一步的时候喜欢加一些自来水，其实这样是不对的，因为自来水和老板使用的水是不一样的，即使加再多的盐也不会起到吐沙的作用。我们可以在买螺的时候朝老板要一些海水回来，这样不仅可以起到吐沙的作用，而且可以延长花甲存活的时间。我们先让它在水里浸泡半个小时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花甲螺现在已经活跃了起来，它张开口以后就会把肚子里的沙吐出来。半个小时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里边的水已经很浑浊了，花甲螺肚子里的沙基本上已经吐得很干净了。我们看一下，它肚子里的沙吐出来特别多。接下来我们把花甲螺捞出来，放入沥水篮里。下一步我们就开始洗花甲螺了，因为在花甲螺的表面会残留一些沙尘，我们要把它彻底的冲洗干净。在花甲螺里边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手反复的搓洗一下，直到洗花甲螺的水非常的干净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次倒入清水，把它的表面反复的搓洗。冲洗2遍后，基本上花甲螺已经很干净了，看一下水非常的清澈，花甲螺的表面也非常的干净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进行下一步了。准备一颗洋葱，把它对半切开，然后切成长条，切好以后放入碗里备用。准备1块生姜，我们把它切片，切好以后放入碗里备用。准备一把香菜，把它对半切开，然后切成长条的条，切好以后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是最关键的一步，很多朋友在炒花甲螺的时候喜欢焯水，其实这样的话它的营养就会流失了。我们直接把花甲螺倒入无水的空锅中，然后开火，随着温度的升高，花甲螺也就慢慢裂开了。我们不用担心焯水造成它的营养流失，等花甲螺全部裂开，我们就可以关火了。然后用漏勺把花甲螺捞出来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汤汁在锅里边，它是花甲螺的精华。我们把它倒入一个大碗里，先放一旁备用。下面我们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放入1勺豆瓣酱，然后用勺子把它翻炒出红油。接下来我们把姜片放进来，把它的香味炒出来，紧接着我们再放点蒜瓣爆香。炒出香味后，我们把花甲螺放进来，然后继续翻炒均匀。这个时候我们调一下味儿，加1勺蚝油，1勺生抽，继续给它翻炒均匀。下面我们把洋葱也放进来，继续不停的翻炒。我们炒花甲螺的时候放点洋葱，会增加花甲螺的鲜味儿。最后我们把香菜放进来点缀一下就可以出锅了，把它盛入盘子里就可以上桌食用了。一道非常好吃的爆炒花甲螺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的花甲螺味道非常的鲜美，比饭店做的还要好吃。如果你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试试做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
我会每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美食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